你觉得阿富怎么样？阿富，我觉得他好帅哦，而且他是我的型。你看他又会打篮球，又高又帅啊，他是我喜欢的型哎。你喜欢他哦？哎呦，不要再聊他了，很害羞哎。来来，喝咖啡，喝咖啡，喝咖啡。我觉得你蛮有机会的。真的吗？我觉得你就是他的菜啊，而且你身材这么好，奶又这么大，像他都喜欢这种浓妆艳抹的女生，工程味很重的那一种，像我都素颜，我丑死了，丑死了。你一定可以的，我的好闺蜜，加油！我真的好想阻止他喜欢你哦，可是我又觉得我这样心机很重，我只是觉得他都会花男生的钱，不想让他伤害你，所以。好啦，不要哭了啦，我知道你都是为我好。可是，我这样做不会很过分？怎么会？你不都说你在保护我了吗？不会听你的话，不会让他有机可乘。哎呦，那种男生就不要理他啊！相信你会找到更好的。但我就好想要再给他一次机会哦。你是智障吗？他这种男生就是渣男，可是你就是我的好闺蜜哎。先说好，未来你交男朋友，我都要把你拔掉。我都已经尽量帮你说好话了，但他都不谅解。哎呦，不跟他分手是我的不对啊，我不该劈腿的。哪是啊？是他常常忽略你的，你才会这样子，根本不是你的错。哎。她是你的好闺蜜，你就好好安慰她吧。她这种人，我就不想跟她太好，她一点都不珍惜你。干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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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杯！为什么都不喝啊？为什么都不喝酒啊？不用啦，我很容易醉。哦哟，你很不合群的。难得大家出来喝啦。我真的不能喝啦，我真的不能喝。好啦好啦，他真的不能喝啦。林老师喝一杯又不会怎样，仪式感啊，对不对？对嘛对嘛，仪式感啊，懂懂啊。好好，那我就喝一点点哦，喝你的。好，那我们来杯。干杯！我好晕哦，我不行了，好醉哦。什么鬼啊，你只喝一口真假的，这样就喝醉。来，我这里给你扣啦。醒醒醒醒！哦，他刚刚就说不能喝，你们就一直要硬逼他喝。我不要骂他们啦，是我自己要喝的。好啦，你不要再喝了啦，我先送你回家。不要管我啦，我不想麻烦你。你看你现在这样，怎么能不担心你啊？好吧，那就送我回家，麻烦你喽。我也可以送你回家。闭嘴啊，死胖子！走吧。我吃饱了。你只吃一点点而已。我要维持我的身材啊，便当很容易胖。哇，你要维持这个身材也太辛苦了吧？习惯了啦，我才不想变胖呢。你们吃啦，不要被我影响，我只是不想变胖。好巧哦，好久不见对啊，我算应该有五年了吧。对啊，你变好漂亮哦，你在这边干嘛？我在这边等我男朋友啦。哦，男朋友，那我就先不打扰你咯，我先去逛街，拜拜。他是谁啊？走吧。刚刚那谁啊？五年不见的好闺蜜。五年不见，好闺蜜。